每个人的身上面它通通都有毛，我来给你唱毛毛。到底我们身上都有些什么毛，我来唱给你们知道。头上面的毛毛是叫头毛，啊，腿上面的叫腿毛，身上面短短的很多条，我们知道叫汗毛。脸上面弯弯的有两条，我们知道叫眉毛。眼睛上面是也有毛，大家知道叫睫毛。先生的睫毛是往下面跑，小姐的上下翘。不过小姐晚上她回家睡觉，轻轻一拉就下来两条。鼻子里的毛毛叫做鼻子的毛，耳朵里的叫耳毛。男人的嘴巴上面多了几条毛，我都叫它刷刷毛。还有一种藏在这里的毛毛，我们知道叫做嘎啦的毛。男人对这个毛毛不重要，很多小姐偷偷把它拔掉。还有人莫名其妙这里也有毛，嘿嘿，我的这里没有毛。我想来想去，这个应该叫做什么毛，我只好叫它内内毛。还有一种毛毛是更好笑，我们大家知道看不到。你要问我这个毛毛叫做什么毛，我自己也莫名其妙。哦，对了，有一天我跟我儿子一起洗澡，他说爸爸怎么哪里也有毛。我说那小孩子不要吵，等你长大了也会有毛。他说爸爸到底那个叫做什么毛，我说你爸爸也不知道。他说爸爸你常常叫我那个叫小鸟，你的是不是叫老鸟毛？那位朋友你让我唱毛毛，是不是你身上没有毛？假如你没有毛也没关系，等下我拔下来我给你两条，算。